昨天给农民老太太打电话，说今天桃下来了，去买点硬点的桃去。到地方了，挂个大牌子，摸摸桃。结果老太太跟我说，人还没回来呢，这下午能下来，那我回去吧，中午还有事呢。老太太跟我说，这两天总有人找硬桃，问有没有。那可不咋的，我打了仨电话呢，都是我。回家吧，一会儿送我媳妇出去办个事儿去。这后边还挂个船呢，这是。收拾一下车，灌点水，看这皮起的呀，哎呀，是不是哥？途中没路，一转眼我到地方了。给他送过去之后，刚才道上看着一个中华料理，尝一尝。到地方了，应该是正宗的台湾东北料理。之前我家那块新开的一个台湾料理，我就走进去了，服务员老热情了。三哥呀，咱俩来且了，接一下。标准的套餐，一个菜一个饭加碗面，反面的话就是一碗面加个炒饭，或者一碗面加个饺子。他这比我家那块贵，这边普通菜单基本没啥好吃的。行了，我标准的回锅肉来了，带碗台湾面。台湾面是啥？就是肉末加上韭菜。一会儿把汤喝了得了，吃不了了。他家的小零食是买的，不是自己做的，就是随便往里一兑。行了，吃完了，花了他妈1045，在我家旁边800-900就搞定了，有点贵了。在这个高大上的地方，把作业写了吧。远处走来一只汉服娘，让我们去聊一下子。行了，带着他看这个狗兔子，还有这个狗嘴里边是一个信箱。这是日本稀有的什么木曾吗？这块收拾的真干净，一点也不臭。走，回家。